Hello，现在来介绍的是我的小小音乐图画书系列的3本新书：乐器大集合、世界乐器大集合，还有世界乐器大集合的第2集。那这几本都是跟乐器有关的。那这系列我们刚才有介绍过其他这一波新出的圣诞童谣舞曲，还有古典音乐。那这一波全部都是跟乐器相关的。之前其实再上一波呢，它有出过一本是乐器大集合之一，里面有吉他，然后钢琴，还有笛子，这是这一些鼓，这是一些基本的乐器。那乐器大集合之2呢，我们现在就来听听看它的音效。首先要先把这个已经电源打开，然后这是狐狸好专心的吹着单簧管，然后再来是 cello 是大提琴，兔子正在偷偷练习大提琴哦。然后浣熊吹奏小号的模样好威风哦。小鹿弹奏竖琴，音乐真动听。它这里同时有中文，然后还有英文，它有附上英文的这种乐器的名称，然后让小朋友可以一起学习。小狗的爵士鼓表演要开始咯 Drum kit。 那听听看麋鹿用电吉他弹奏什么曲子 Electric guitar。那这就是这本书里面出现的6种音乐，然后到最后一页就可以来考考小朋友说，下面图画中出现的乐器名称是什么呢？那不用的时候，我们尽量把电池给关掉，这样它可以延长它的寿命。那再来看的是这2本蛮特别的，是世界上各地会有什么样特别的乐器，就是一些很特色的乐器。我觉得这2本还蛮不一样，就是它可以让小朋友更了解世界上其实有跟我们很多不一样的人，然后弹奏着不同的乐器，更有世界观。乐器大集合的第1集有哪些乐器呢？第一个首先是班多纽手风琴 Bandoneon。 班多纽手风琴是阿根廷来的音乐。再来是曼陀林琴Mandolin 是这边有写，它后面都有写是意大利的音乐，所以你可以看它做的这个gondola。还有再来是竹笛 Bamboo flute， 这个应该是印度吧，我们看看是不是印度。对，竹笛是印度的音乐。再来是扣拉琴，扣拉琴又是哪里来的呢？是非洲的音乐。再来是大布卡鼓，那这里还有10个呢。大布卡鼓是哪里？是马格雷布的。那这里最后一个是巴拉莱卡琴，是俄罗斯的音乐。看这边有3颗俄罗斯熊猫哇，好可爱。那最后一页他也问你说，提醒一下每一种乐器是从哪里来的。好，再来因为它世界上的特色国家很多，所以这里有第2集的世界乐器大集合，后面有一个尼斯湖水怪，这个应该是苏格兰手风琴吧。还没有开，把电源钮打开。夏威夷的吉他是一只可爱的乌龟，穿着夏威夷衬衫在弹。然后是中国的熊猫在拉二胡哦。再来是 bagpipe， 就是苏格兰的风笛，后面有水怪。是一只绵羊在吹耶，它结合了所有苏格兰相关大家印象中对苏格兰特色的
这是 harmonica 口琴，对西部牛仔的音乐。邦哥鼓 bongos， 邦哥鼓这一页弟弟很喜欢听古巴的音乐，可能它很有节奏感吧。那再来是佛朗明哥吉他 flamenco guitar， 这在跳佛朗明哥舞的牛。就是这6种，然后后面他就有告诉你它每一种，假如你不知道也没关系，他这里都有写。风笛原来是凯尔特音乐，凯尔特是苏格兰吗？好，就介绍到这里咯。然后我刚才其他的影片中也有介绍其他本，那大家可以去我的 YouTube 找找看。拜拜。